幸的砸到挂在树上的蜂窝。啊，好臭啊！是谁在攻击我？我看到了，是那边戴眼镜的人类。我们要守护我们的家园，不能被破坏。兄弟们，去给他一些教训吧！冲啊！都受到攻击的蜜蜂们，愤怒地朝着大熊攻击，攻击完的蜜蜂一一身亡，大熊也被蜜蜂吓到，赶快逃跑。跟你们说，蜜蜂是个很可怕的树，它会喜欢攻击人哦。真的吗？下次遇到蜜蜂，我一定教训它。干脆我们组成消灭蜜蜂小队，去消灭世界上所有的蜜蜂。突然，他们遇到了小帅和地香。嘿，大雄，你们在这里做什么啊？我们准备要去消灭邪恶可怕的蜜蜂。不行，这样子做啊，大雄。如果世界上没有蜜蜂，是件可怕的事情。没错，没有蜜蜂的话，就没有水果和蔬菜可以吃，也没有花草树木，就会变成世界末日的样子。突然，老师刚好经过，就被大熊一群人给拦下来。老师，要怎么做蜜蜂才不会乱叮人呢？其实啊，只要和蜜蜂和平共处，就可以成为蜜蜂的好朋友喽。那我们要怎么做才能和它和平共处啊？这还不简单，只要我们不去打扰蜜蜂，蜜蜂就不会攻击我们喽。